好了，去吧，你他跑来找头老大。来，你来来。琪琪，咦，这不是给你吃的啊，这不是给你吃的。牙的，又被挤下来了，这小子，他去打骑马去了，他去打骑马去了。真的？嗯，很烂，打人鬼哟你！他在山头肯定是丑猴子豹啊，进了吧一看他挺叫唤的。嗯，他是个公猴。这小子被挤下来了，哎呀！你看那个不是的。哎呦，你吃啥？哎，就是喜欢了，他就是在手。哎呀，给抱着。给琪琪吃个皮嘛，叫你给琪琪吃个皮。还有的。奇迹吃屁。啊，那个是小可爱，那叫小可爱。你看我干嘛嘛？你看我，哎呦，打雷了。我再包一下，我再包一下。来，欧尼，快来看你雪莉玩水。哟，你牙齿碰到我啊！哎，谁下去？快点翻包包了。手要头了吗？小可爱他爹啊，他爹一天到处跑，一天去洗脚啊，这些都不来的。所以最怕的就是这种没有责任的爸爸，抛夫弃子啊，抛妻弃子啊。好啦，你吃累了吗？能吃饱，他这个应该能吃饱。好啦，我累了，好的。下去，所有的下去，快点。别打他，他在他的嘛。好没有？吃点其他的换一下，好吧？啊？不敢吃，他不敢吃。好，他没叫吃啊。哦，这边。你干嘛嘛？你怕别人攻击你啊？等于是你的手是手，我的手不是手，是不是？你还怕弄脏？好了没有？吃好了没有？那手会酸的，你自己拿着吃嘛。你怕手脏，我们不怕手脏咯，意思啊？你手脏嘛，在那水里面和两下嘛，就和干净了嘛。哎呦，来，哈哈。下去在这个塔林这里吧，然后他们全部在这里。不是说吃屁了吗？你不拿这个给他吃啊？这个他吃。蒙个胃口他哈，是不是嘛？葡萄哎。等一下，他把嘴巴里面的嚼一下。我不怕你，你的眼睛咋挂到了？不是，是小弟。疯子的话是旺仔。不吃啊，那你？不吃两个，我们上天都是油不嗯。小姐。为了啥？芒果了吗？小牛蛋，你打湿了。你看你老爸又去工作去了。哎呀，这发型可以啊。